下次要调几个专门是这种季节的花呀。对，我已经跟他说了，因为现在这个机头反正都是我们在用，那个板子也是我们自己定做的，这个是完全可以改过来的。还有一个，你这个压脚和这个大风的小风的话，压脚时间有点长。那个压布时间啊，你这个压布时间有点长，这个下面你的压脚加长了。对，压脚加长了，那个本身凸轮那里压布时间也改了吧。我是怕你这个压脚长了啊，这个做墨的时候就可以。不是。